中华民国民营广播电台联合会今年度第二次全体会员大会今天上午10点在台中市举行，会议由理事长李烨主持。全国各民营广播电台约51个单位和3家电视台的负责人代表都出席参加。会中首先通过了广播节目实体公约，并对立法院正在审议中的广播法提出业者的意见，同时并建议政府准许放宽各民营广播电台转播站做业务经营等议案。下午他们并参观了中部的各项建设。